呀，你这个都到大流沙了，你这个没事干，你梳头干啥？你梳这么漂亮干啥呢？咋的？今天心情好？为啥心情好啊？没有为啥。你说你没事干，你有病？你说你是走着冰叉叉紧张呀？你开始打扮自个儿，那不走了？走呀，谁说不走呢？我耽误你走了。那你没事干，你弄头发干啥呢？我弄咋了你？你瞧弄的起个串的。亲吧。哪儿亲？人就说你哪里亲？你告诉我，我这我还没发现呢。我觉得我哪儿都亲，我不由你发现。你觉得你哪儿都亲，我还觉得我哪儿都亲嘞。他们说是一有风搁这吹过的时候，上的沙子就往下流，也不知道是真是假。是了，咱们可能离得远看不见，要离得近，可能是能看见它细微的流动，是不是？你别给我瞎说了，离近了上头流下来不砸你脑袋上？你这梳了个灯光字，是不是等着挨砸去嘞？别瞎说八道，一天到晚的。看看啊，这是他们走到这里都会放一些小石头，叫泥马队。为什么会放呢？它寓意着什么美好？肯定这些寓意吧，是不是？咱们也要走了，我们要出发。咱们就说啊，你看看这垃圾，就说有的房车，大家好多地方讨厌房车，也不怪人家讨厌房车床车的。你这太不自觉了。你说你在哪儿来扔？我今儿个我88年不做好事，我也当回正能量来。我把它都收拾了，怎么样？你说真的假的？去那咱们不有那种垃圾袋了？去拿着你捡去，把它都收。我捡去啊！你要做好事了吗？我捡去。你捡咋了？那我不捡。弄着我把这个正能量的机会给你。不稀罕，我不稀罕。谁想做？你想做的。刚才是说你自己说你想做的，你去捡去。你为啥让我捡呢？你去捡完咱好走，该走了。那为啥你不捡呢？我除了干净的，你让我来开始捡破烂了。你外表美，你心灵美才叫真正的美。你光梳头没有用，你头发梳的再漂亮，也不如捡点垃圾。啊！我发现你咋这个样呢？快捡吧！你怎么？你老强迫我干一些事儿。我没强迫你，你难道说你就捡到那些垃圾，你就不想捡？啊？你有没有一点公德心？我是看着挺不舒服的。看不舒服就捡起来不就得了吗？那你今天说咱说话要说理，你是说你要捡的，你是说你要做好事的，你是说你想表现一下的。我把这次做好事的机会给了你，你想为什么要给我？我啥人呀？我啥都讲究谦让，人要互相谦让，有好事就得想着你，就说我是爱你的。好多人看咱们视频都说我不待见你，我不喜欢你，你看见没有？有做好事的机会，咱们都让给他。你快得了吧！有好事都让给你。我谢谢你的爱啊，你还是最好别爱我。快去捡。你这还戴个手套呢？你咋不捡呢？那谁也捡不一样呢？我戴个手套都不行了。你重要的是把这捡干净。你这么熬上，我就照法开跟着光手捡。光手捡咋了你？也没让你光屁股捡去。捡。你想不想当最漂亮的女人？不想。漂亮的女人必须心地善良，必须懂得做好事。你得养成一个良好的习惯。捡着垃圾就得捡，以后就说你回家了，咱们要吃不上饭了，没有工作了，你还能当个收破烂的。你快得了吧，你当收破烂。给它捡上，咱们也给放边上啊，就是把它收拾到一块儿给放边上。拿我们也拿不走，因为我们车上的垃圾都自己留着在自己车上那儿放着，我们车上还一堆垃圾。我还以为你要把这堆垃圾拿上来。拿哪儿去呢？我没地儿拿呀，这一路都没有什么别的地儿呀。我还以为你要拿上卖钱呢。可不来这么多瓶子，你说他们就舍得扔一毛，好像8分钱一个，5分钱一个，是不是？我不知道，我没有干过这个行业，我没有你了解。你得慢慢了解这个行业，以后没得干了，你好好靠这个养家糊口。行。你看咱们做自媒体赚钱好难的，你以后就靠这个为生了。以后现在先锻炼。行了吧，我都想戴个口罩。你这么怄是？它不光是瓶子，你看这个。你甭管啥，捡吧。你慢慢捡，我上车上先养回去。不行，你陪着我。我陪你好热的外头好晒的呢。是你说要捡的，你为啥不陪我？我说要捡，这不你捡的，我说让你。你必须陪着我，你不陪着我也不捡。你看，你这种人啥人？嘿，厉害！我一瞅你捡这个，我就可高兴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你做好事，我还能不高兴？那你咋这好事机会不自己做呢？我得把这种，有时候我对你好，我得把这种事儿好事都得留给你呀。
不能与你争，不能与你抢。你的快乐就是建立在我的痛苦之上。嗨，这还有分嘞，这分你也捡上吧。放屁！这你戴着手套吧啥的。我不。呀，捡完了。啊，你这牛粪咋没捡呢？啊？你咋不教你捡牛粪呢？呀，也好几袋嘞，牛粪你也给捡上呗。我不。刚才不跟你说让你捡上？我不捡。牛粪你戴着手套，你把牛粪捡里头早就走。我不，我不。啊，牛粪慢慢就消化。谁消化的？吃它消化了还。一下雨一下雪，慢慢它就没了。基本捡个差不多了啊，然后是1、2、3、4、5、6，6袋。6袋啊，六袋，捡了6袋。所以说大家以后出来玩耍的，无论是开房车或床车，注意着，咱们自己的垃圾自己带走，不要自己带走。实际上自己也没多少，你这是因为很多车搁这扔。我要去洗手去。洗去吧，你爱洗哪儿洗哪儿。走人，这回，走，赶紧走吧，都几点了？其实你应该捡，我告诉你。我咋应该捡？我都把这美好的机会留给你。你老是把这种事情留给我，就好像显得你多大方似的。你吃好吃的时候，你咋没说留给我呢？那个我怕你胖嘛，为了让你减肥，一切都是为你好。行，谢谢。不识好人心，狗咬吕洞宾。这回我带你近距离去看大流沙。我跟你说一声啊，快速通过。我知道，咱不在这停，你在车上拍拍呀。对呀，看看多凶险呀！下边就是怒江，上边这白花花，随时有可能往下流。我真是有点后悔走这条大。你还后悔？我跟你说吧，我都不知道，咋说我的心情了。你说越野也没有难度，就给你搁这还坑坑洼洼、颠颠拉撒。行了不？我觉得你此时此刻应该别说话，一点难度都没有嘛。别吹！你别老说话，这不是太简单了吗？你别说一种打脸的话，行不？怎么我就打脸了？一点技术含量都没有，就说这大流沙难走，我瞅挺好走的嘛。巧活，你巧活，你别把这个沙子给震下来。哪有那么难？你说话嗓门大，真的。什么病叉叉，啥也不是。你能行不了你？我就觉得挺简单的嘛，完全就不需要我开车技术。你这是个脑子就能开，这有啥的？你巧活吧啊！我跟你说，到大流沙这哈，你得屏住呼吸，然后快速通过。哎，我呼气儿还把沙子给吹上了。你以为你说话声音太大？咱们看看啊，就这个大流沙这为啥会搁这么一个铲车呢？就是因为它总是不停的往下掉沙子。对，随时有情况，然后随时就开始救援。天，你看上边的护栏都被冲断。我不看，你看前头道了。哦天边，天哪！前头这道都太窄了，我这还走不上去了。是了，不是你快点还，这还不能停车。肯定不能停，因为咱们路过这儿的时候一定要尽快通过啊。对，要不上头掉个石头砸车上，你怎么弄？很危险的，不能说我停下来啊，我拍段视频，这个那可不能。对，这还错车，咱能过去？好错，我是技术。让他快走，我跟您看看喇叭。全是技术，就是这儿这个实际也没啥难度。行了吧，你别遇着事儿挺难的。我觉得挺简单的。行了，你别一天吹了，你大早晨起来就吹。什么病叉叉大个的，非什么越野车能走？你小点声啊！要什么越野车？你看前边还有一辆推车，它亮，然后那边有情况，那边赶紧救援。这个完全不许用越野车嘛，什么车不能开？你瞧你牛的！我让后车先过去，咱们还有后顶车了。啊，咱们靠边。你走过这种线路，你让他再过，这后怕的。咱就走。他这急得跟猴催的似的。哎呀，我的心终于老停了，终于把大流沙这块走过了。大流沙它只要上了不流沙不落石，没那么可怕，不过如此嘛。行了吧？就对于我来说一点难度都没有。别吹了，咱第一次进藏的时候，不就是石头把牧马人车顶子砸了，不就从这儿吗？那不是第一次吗？不知道呀，那时候停着嘛。
其实不是我们停着，是我们前边那个车停着，把我们急的不行。我们前面车停着，他搁这拍照，然后我们那码人呢也只能停着，过不来呀。于是上头掉颗小石子儿，把我们车顶砸坏。对，走的是保险啊。